As the winter break arrives, an increasing number of Chinese teens have taken to ice and snow sports. The mountain resort in Yabuli is one of the largest ski resorts in China. The snow slopes here have attracted enthusiasts from across the country. 我是从海南三亚来的，我这是第一次来亚布力滑雪，我感觉挺好玩的。然后呢，我觉得挺可怕的，但是也很好玩。参加冬日营，我感觉收获还挺多的，以后就推荐那些我的朋友来一起滑雪。 今年亚布力阳光度假村，我们的滑雪学校在这个助力冬奥，然后在这个冰雪研学、冬令营方面呢，也做了很多工作。目前来讲，我们报冬令营的孩子呢特别多，也比往年这个孩子永远多一些。师资上面，从这个硬件设施，从后勤的这个保障，我们也都做了很细节的这个前期的培训工作。也希望更多的孩子呢，更多的家长呢来参与这个冰雪运动，然后也欢迎大家来到这个亚布力。